实这时候身材也发福了，然后看上去比较憔悴。到达球之后呢，陈妍希坐在椅子上呢，就走神发呆啊。当然，这是陈妍希一个人去的啊。也没有拍到陈晓。秀出跟拍陈妍希画面，却未见丈夫陈晓。中国狗仔张小燕十九号下午直播，直指双方从去年下半年开始就几乎没再见面。就从去年年底的时候，陈晓是一直在泡在这个大声音人的剧组啊，然后就是小燕也是跟着拍了很多次啊，跟着拍了很多很多次，从没有拍到过陈妍希来剧组探班啊。陈晓跟老婆零互动超过半年，中国狗仔也有提到收到爆料，两人婚姻从去年开始生变。陈晓在2023年年底就跟陈妍希提出了离婚，也就是去年年底，陈晓就跟陈妍希提出了离婚，说自己是可以净身出户。提及陈晓提出要离婚，中国媒体询问婚变传闻，陈晓并未回应。针对中国狗仔指控，陈妍希经纪公司也未发声。此后呢，陈晓没有再回过家啊，没有再回过家，还拉黑了陈妍希，而且换了手机号。陈妍希呢，想要跟陈晓联系，就只能通过就是工作人员。我觉得既然我把妍希娶回家了，然后以后要照顾她一辈子，那么我就叫以他的家人为我的目标吧。2016年归宁宴，当时访问双方全程手牵紧紧。这回再传婚变传闻，陈晓过去就曾表示与陈妍希达成共识，针对谣言都会选择躺平不说，静静的过平淡家庭生活。台视新闻张博伟、萧光明台北采访报道。